大家好，我是何官，今天给大家带来 S16目前大数据最强阵容闭环船长95，阵容组成贝雷亚、卡牌、船长、泰坦、德莱文、安贝萨这5张卡是我们的基石，5费卡挂稻草人、千珏、奥恩，9人口闭环完美羁绊。船长神装，血手正义水银，千珏吃攻速，草人吃 AP。至于阵容强度如何，就让我们直接进入实战吧。这盘呢是产野局，因为这个赛季荷官准备做一部分产视频啊，所以说我这个赛季一开始先打到产，反正和云顶是同步上线的嘛。然后这套阵容现在在产里面也是非常强啊。这盘呢是产的白金参赛局，应该是我新号的第12盘还是第13盘。总的来说反正没有人机了，一开始的时候产都是人机，玩到这个段位就基本上没有人机了。推荐这套阵容给大家呢，最主要是因为这套阵容非常的简单啊。首先呢，我们这套阵容不需要解锁任何棋子，大家可以发现我们阵容里面没有一张卡是锁住的，就是所有的卡全部都是可以直接买啊，这个就省了很多事情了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的这种过渡，你靠着这个比尔吉沃特过渡啊，你既不会缺质量，也不会缺经济啊，因为它有这个银币可以补经济嘛，然后也可以补质量啊，所以说我们过渡起来会非常丝滑，后期只需要做加法，你不停的往你的这个阵容里面去添一些高费卡就可以了，所以玩起来基本上属于一个无脑状态啊。大家看我玩过这一盘，肯定就会玩了。这阵容非常简单，然后很多人玩这套阵容是当赌狗玩的，就是去追这个3星船长和3星德莱文。如果独家这样玩肯定更厉害啊，但是大部分情况下你都是有同行的，所以说我建议大家直接升等级，就是2星船长其实中期过渡强度就够了，然后后面主要还是靠这个2星的5费卡去 C 啊。草人和千珏这2张卡只要装备对啊，伤害是爆炸的。我们这盘前期其实过渡的挺一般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没有开出这个3比2，就导致我们一直吃不到这个银币啊，这个质量补不起来啊。所以这盘我是特地找了一盘就是船长数量巨少无比的给大家看的，因为那种3星船长局的话，你如果是独家，其实基本上和捡机差不多。所以这盘我特地挑了一个船长特别少的局啊，这盘我们是不可能去追这个3星船长的。第2海克斯啊，我们刷到了最顶级的终身黄铜啊。那么这盘其实我们阵容又要稍微变一变了啊，这盘我们的德莱文就不能带了，因为原来的阵容里面是有这个3射手的，但是3射手的话会浪费掉一次这个黄铜嘛，所以说我们就这盘不要德莱文，然后后面的话会带乌鸦，因为带了乌鸦之后可以开出这个2法师，还可以多一个黄铜，所以这盘会跟正常的稍微有点不一样，但是核心都是一样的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3-3终于把这个3比2开出来了，我人已经麻了。所以这盘我们这个船长根本没有3星的可能性啊！我早就已经放弃3星船长了。但是8级我们会稍微抽一下，就争取搞一个这个2星的船长再上等级。我们的血量还是保得比较好，因为产相对来说它的节奏确实稍微要慢一点，就是压力没有那么大，过渡压力。我们现在攒30银币啊，赶快买一个船长。我也不指望我能嫖到正义，可以直接做，因为草人也可以吃正义。但是没想到我们这过渡质量其实还可以啊，主要是这个厄塔汗比较厉害，就是3诺克萨斯过渡算是非常强的一个羁绊了。本来我们这盘是可以开5诺克的，但是因为拿了黄铜，所以5诺克就不开了。说船长来了之后，先给点装备吧，这外面质量有点高，我们这波小输一点，血量还可以。但是我们的经济真的是很差，因为前期拿了很多牌，然后也没有3比2去补经济啊，就导致我们的经济是非常差的。德莱文拿一下，我们这盘我记得没错，我到最后德莱文有没有2星啊？好像到最后都没有2星。就这盘是德莱文和船长数量都特别少。其实本来玩的时候感觉要完蛋的，但是没想到这个黄铜战力那么高，我们这个阵容配上中装黄铜真的非常变态的。最后一海克斯拿个战力啊，就是我们经济已经烂了嘛，那就直接纯战力行了。这个时候4-2拉到了8级啊，然后抽了一波，抽了个奥恩出来，还可以，就这波抽的还不错，但是很可惜没有出草人，有个草人我们这波就可以直接上等级了，就哪怕1星船长就可以直接上等级了。但是因为没有草人，所以说我们还得可能继续要抽一点，最起码得搞个2星船长吧，这没有2星船长也太高了。然后看了看这个箱子里面也没发船长，递也递不到船长，这个钱我还不敢抽，因为我不可能赖在8级一直抽的。现在版本你是不能一直待在8级的，就是你8级稍微抽一下就要赶快上9级啊，因为现在8级上9级非常便宜，如果别人上了9你没上9你就完了。然后这波打了一架2星千珏，这看得我好馋啊，这2星千珏给我无敌了。
而且他2星千珏，我当时在想，我上了9级还有没有千珏？选秀有一个草人，哎，居然没有人抢，我们第2轮出去居然抢到草人了，那这盘就糊了。这个就是峰回路转，其实就一张1星草人就够了。给大家看看，这个1星草人配上我们这套装备啊，伤害绝对是爆炸的。我们现在这个船长还是1星，我的天哪！我现在人已经无法呼吸了，说实话，但没关系啊，我们这个1星草人伤害就够了。现在其实质量差不多够了，我感觉就可以升等级了。这个船长就随他吧，他能292，2不了也算了，反正到后期也不是他 C， 他就是中期用来过渡一下的。反正草人都已经有了嘛，现在也不需要他了。哦，我才发现我居然连泰坦都没有，这把真是逆了天了。我说我怎么感觉羁绊少一点？然后这波我们打的是一家这个埃欧尼亚。他应该是打不过我们的，他这个后排被我们草人直接给蒸发掉了。大家看到草人打出 AOE 啊，然后船长，然后配合后排收割一下。我们现在这德莱文也是1星，就我们这个垃圾质量，只要配上黄铜啊，这个战力就是这么牛逼啊！我们看了一下钱，还差10块钱，终于可以买一张船长了。然后有个小尼可啊，待会儿直接给他捏了，我已经不想受他折磨了。所以这盘这个根本不想3星船长啊，你觉得有可能3星船长不？然后上了9级之后大抽一波，然后这盘我们是多一个 flex 位的。一开始的时候我没有准备带这个老头，但是后来发现这个神器揉出来是一个黎明核心，我想了想还是老头好一点吧，因为老头蓝条很短啊，配合这个神器非常厉害的。我们这盘就不去带这个卢锡安了，卢锡安这盘肯定没有老头厉害。老头这张牌其实是大家很多人低估的一张牌，不仅可以补经济啊，它的伤害其实也是不俗的。结果抽了2下没人要老头，老头直接2星，那还真是留对了。先给他个黎明用吧，因为德莱文身上这一套还是给千珏会厉害一点。羊刀我现在暂时不想拆，然后这波打的是那家2星千珏，他装备补起来之后有点打不过，但是我们是3战力啊，他这个是带了经济的，应该后期我们是可以赢他的，只要给我们1张千珏就够了。就我这盘只要2星草人配上1星千珏就可以吃鸡了。又是一家埃欧尼亚，埃欧尼亚现在玩的人其实还是挺多的，但是这套阵容其实后期上限比我们的更低啊。像现在版本，我觉得后期95上限最高的应该是带塞拉斯的那套95，那套95上限很高，但那套95成因太难了，比我们的难度大非常非常多，所以如果你碰到了也就该他吃吧，那也没办法。选秀的时候有奥恩啊，直接拿奥恩吧。哦，我们好像没有减治疗，但是这盘外面好像没有血魔流，所以也无所谓啊。揉了一下，直接揉出了青龙刀啊！这样我们老头装备也完美了。刚才其实可能拿鬼书会稍微好点，但是奥恩拿的话，他有机会2星。我们这盘钱还是非常少的嘛，经济太差了。然后这波我们老头立功了，最后丢了个球给那个千珏直接爆死了，好险！幸好我们刚才留了一下老头啊，然后他直接2星了，还是挺给面子的。然后这时候奥恩又敲了个电刀出来，电刀好像也不错，直接给老头吧，我也懒得拆了。其实电刀应该和羊刀是放在一起打 combo 的，但算了吧，我觉得差不多。OK， 我们现在质量越来越高了，现在就等着这个2星草人再找个1星千珏。这盘千珏确实比较难，因为外面有很多埃欧尼亚他们会拿千珏的。但是现在整体质量慢慢补起来了，而且我们这盘奥恩来的非常早啊，所以说神器打了很多。OK， 千珏终于来了，我们阵容大成，装备直接给上啊，然后野怪装备直接拿一个红 buff 啊，给这个乌鸦吧。其实给后排也行，但是乌鸦应该也有 AOE 啊，所以给乌鸦也可以。外面也没什么血魔流，这老头好像有点克这个色题啊，他刚刚回完血回来直接就被爆死了。这老头好像还真有点克这个色题。我们现在就万事俱备，只欠一个2星草人。OK， 草人也2星啊，完美啊，已经吃了。外面这家是不可能打得过我们的，他没上10级啊，没上10级开不出大龙啊，他就没有上限。虚空这种属于开不出大龙，他就没有上限的阵容，就很垃圾。所以我们应该随便虐他了。我们这盘这个1星千珏就够吃鸡了，还有最后一波，随便抽一下吧，好像抽不到2星。我们稍微换下位置吧，让这老头直接去丢他峡谷先锋啊！开局看看能不能把先锋先给他秒了，因为他这先锋是最肉的。
但是打他其实随便怎么站位都行了。大家看到我们这草人啊，跳到后排去，他后排一下就蒸发掉了，就这么强啊。OK， 最后我们也是2星船长轻松吃鸡啊！如果你喜欢荷官的视频，不要忘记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